大家好，每日分享个使用妙招，给你带来不一样的生活。电热水器也是我们家里电器必备之一了。那么我们洗澡的时候，电热水器需不需要拔掉电源呢？有的人说必须拔掉，也有人说不需要拔掉。那哪种说法更正确呢？今天跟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吧。每天睡觉前洗个澡呢是非常舒服，那么洗澡的同时也是离不开这个电热水器。很多人都在疑惑，洗澡的时候这个电热水器用不用拔掉插头呢？有一部分朋友说不用拔掉插头，又有朋友说一定要拔掉插头，那哪种说法是正确的呢？其实我们可以通过以下几点就能知道了。第一，如果是有质量保证大品牌的电热水器呢，是一般都比较安全。那么电热水器自身的安全保护措施和漏电保护器都可以为大家保驾护航。如果是新装修的朋友，那最好要把这个漏电保护器该装就得装。第二，如果家里买的电热水器是杂牌子，或者是在出租屋租的房子，那这种电热水器很有可能就是廉价没有保障的，或者使用年头较多，已经老化。因为这个电热水器在加热时是在水箱内处于加热供水状态，然后通过控制器来保证温度的平衡。当它达到我们设定的温度之后，也会自动保温。在这个时候呢，还是处于工作的状态，所以电热水器还是存有电流，那么触电的几率也是很大的。而且以前老式的电热水器都没有安装这个防电墙电热水器装备，所以这种杂牌子或者是已经老化的机器那很有可能会有漏电的情况。那处于这种状态呢，在洗澡的时候，电热水器一定要拔掉电源，这样我们才更加的安全。第三，定期储垢。电热水器使用久了，有水垢是必然的。那日积月累下来这个水垢就会裹在电热棒上，从而导致这个加热时间会延长，耗电量自然也会增加。所以建议大家3年左右要清洁一次里面的水垢，如果里面的零件有坏掉，及时更换。平时我们在不使用电热水器的时候，也最好将这个插头将它关掉，这样可以省下不少的电量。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使用电热水器的小常识大家有所了解了吗？看完视频赶紧分享给朋友和家人，让更多人知道。我们下期再见。